陛下，怎么偏偏就瞧不起妾？妾怎么就不行了？还说的那么肯定。哼，刑部好令，这个你可是担当不起啊。妾就是担得起，今天妾偏偏要逞这个强，就担给陛下看。嗯，还是那副没大没小的样子。他比我年纪小，陛下又喜欢他。 哎，妾要是应了令，陛下就要饮了那杯酒。别说一杯酒，就是这一壶也不在话下。哇，阵仗还不小啊！嗯，恕罪。哎，宣铁戎。 凤凰处，锦鳞轩，铜镜烛。 都带下去吧，先关着，等着发落。陛下，说，是谁让你唱的？是妾今天在外头的时候听到的。 妾知道错了，妾错了，臣妾以后不认姓了，妾以后什么都不要了，不要给陛下生活。脱下去！不要，陛下，陛下，陛下，妾要给陛下生活。姑娘刚刚跟武德侯说的。游将军，真的不打算查了吗？啊，中书令还在查，下官请他去的。姑娘说，殿下有万全打算，是真的吗？事事如愿，权宜免，必损宜免。 连中秋都有可能毁誉，这世上哪有什么圆满和万全？你们都听见了，都知道啊？臣没有，臣不知道。 臣最近没有出门，不知道，我就不懂了。就是传了又能怎么样？况且这是事实。你闭嘴！哼。
你们呢？ <音>听，像是听过。昭王，臣好像没听过。好像，陛下问他们没什么用，还不如你也闭嘴。 就是朕的家人。 还要烦你帮我再准备一样东西，九冰乘凉衣，你一直用的棒疮药，还有剩下的吧。你们都先出宫去。是是是。 是你什么？陛下说什么就是什么。你是又想包庇什么人？不行，你知道这是药？臣知道，知道。谁告诉你的？没有谁告诉臣，臣就是知道，也不止臣一个人知道。你舅舅知道吗？舅舅生病了。 你这是为什么？臣就死。我至少不是被你胁迫了吗？将军在前，浴血小人在后进谗，浮云蔽日，陛下不察，臣的心中不平。你怎敢拿这种事来跟朕要公平？
都是我的好马，都有赏。来来来来来，来上千了。大人，听这声音好像是公子的吧？嗯，哎，你呢？哎，给你，周钱吧。现在哪有功夫理这个白痴？殿下都不知道怎么样。他要紧的是要紧。打仗也得有军乐呀！来来来，把我交给你们的曲子也弹给诸位听听。 啊！不对啊，听我给你唱。宣天戎，凤凰出，金陵泉。听懂了吗？满城都传遍了，高才，实在是高才。下课榜首，那非是衙内。状元算什么呀？我跟你说啊，我可是。 爹，孽障！你这个孽障，给我拿下！嘿。